要不说华为遥遥领先呢，设计师天天竞整些雷霆设计，能不领先吗？刷到网友分享的华为手表新出的挥拳音效功能，只需要戴着手表，然后对着空气出拳，就能听到。攻击力不详，但挑衅度拉满，甚至 A3下还有一丝加强。对方这不得为了多听几声慢播，然后故意多挨几拳。而且最搞笑的是，除了这些，网上的雷霆音效他基本都有。这要是跟别人打架的时候突然冒出这鬼斗劲，这不得把对面笑死啊！网上说得了，现实生活中谁不想酣畅淋漓的带着手表来场自由搏击啊？